离开学还有最后一天。回馈款的波小蜜，你们是不是很多人都已经收到了？前2天我还在说一个问题啊，这个秋天还没过，冬装直接就穿上了。听说河南还下了个雪。这个视频的话，我给大家说一下，有些人反映说，就是波小蜜的话有一些脆，因为装盒之前的话都反了一下硼砂水，然后没有想到的话，它这个温度的话属于一个降温的状态，直接温度降了10几度。我现在给你们玩的是没有反硼砂水的样子，所以你们可以看得出来它是完全不脆的。有些小可爱领完券之后到手的价格是3.88包邮，然后有的是4.88包邮，然后没有券的宝宝的话是6.88包邮。这个视频是想告诉大家，因为天气的原因，然后装盒之前反了硼砂水，然后你们收到的时候略微有一些脆的话，可以隔着盒子在热水里泡个5到10分钟。手感的话，就像波波现在